佛说十善业道经结要。诸位法师，诸位大德，诸位同修，请大家看结要的经文第八行。第八行从龙王汝观佛身这一段看起，我们先将这段经文念一遍。龙王汝观佛身，从百千亿无德所生，诸相庄严，光明显耀，蔽诸大众。如又观此诸大菩萨妙色严净，一切皆由修集善业福德而生。又诸天龙八部众等大威势者，亦因善业福德所生。我们这一节讲到这一段经文，上面一大段的经文给我们讲解我们这个六道轮回啊，乃至十法界这个一切现象的如来。这一切现象呢，都是一切众生从心想生。那么这一节啊，这一段经文呢，我把这个理论给我们说明之后，那么当场啊，就在叫着龙王。那么叫龙王啊，就是叫他注意。下面呢，是叫龙王呢，汝观佛身，这个汝是龙王，那么当然也包括我们大众。汝观佛身，佛身是佛的身相，佛的这个身体。观这个字呢，它的含义也很深啊。我们一般讲啊，观呢，大概就是看佛的身体，看佛的身相啊。这是我们一般啊比较浅显的一个说法啊。如果再深入一层呢，那么这个观啊，就如同我们净土中这个净土三经啊，佛说观无量寿佛经讲的这个观想观相，观想念佛，观相念这个观经呢，我们也曾经读过，就是一共有十六观，第一观到第十二观呢，属于观想念佛；第十三观呢，观相念佛。所以这个汝观佛身呢，它也隐隐约约的含摄这个观想念佛。观相念，这个是从比较深的这个方面来看。所以我们也可以知道呢，我们念佛人这个观相，一般我们大家呢
比较普遍的。观想这个就比较上困难。这个观想心要很定，境界呢微细。如果我们心呢散乱，定不下来，粗心大意，这个观想不容易观成就。但是古大德呢也劝我们呢可以随缘呢做观呢。比如说最普遍的呢观这个佛的白毫，白毫相，就是你整个佛身呢你观想不起来。但是呢这个也是根据观经十二观当中的有一观呢是观佛的白毫相。我们现在呢念的这个赞佛偈啊，就是根据啊观经写出来的，根据观无量寿佛经观这个白毫。如果我们整个佛身观不起来呢，你观白毫这一观，如果你观想成就，那其他的观呢也都能够成就。所以你可以采一个点来观，这个比较容易。另外呢，印光祖师在文钞有人写信请问他观想这个问题，那么印祖呢劝他呢观想这个杂想观，就是坐在莲花上，就是观想了我们自己呢坐在西方极乐世界七宝池的莲花里面，观想呢这个莲花开合。那么在净土圣贤录呢，古代啊有两个比丘啊出家众修这个观想啊坐在莲花往生的，我记得在净土圣贤录有这么一个公案，坐在莲花，观想坐在莲花。那么印光祖师劝人家观想这一观呢，这一观应该是比较上容易啊，我们现代人呢比较容易去做观。那么其他呢，比较上难度比较高一点。当然第一观这个观落日悬谷。落日悬谷，观太阳要下山之前，红红挂在天上。那么那一观要观成就也不容易，尤其是这个观的过程呢，我们业障深重，你观到一定的程度，那个太阳现前，就是你开眼睛闭着眼睛，这个太阳都在眼前，但是如果你有业障呢，这个时候啊，那个太阳呢会起雾。如果业障比较轻的，会起一层白色的雾，把那个太阳遮住。业障比较重一点的，会起黄色的雾，遮住这个太阳。业障最深重的，那就起一个黑雾。盖起来，这个是善导大师在《观经四帖书》他的注解呢，注解。这个观想，观这个落日第一观，观成就之后呢，还会有业障，业障现前。那么这个业障现前呢，又见不到了，那么要去忏除业障，然后。这个落入悬谷，它这个相就会现在眼前。
那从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想象，这个观想难度相当之高。因此呢，古来祖师大德呢，对于观想这个理论，因为观想这个理论呢，跟本经讲的都完全是一样。在观经佛给我们讲，一切法从心想生。古来祖师大德对这个理论呢，大家都很喜欢去探讨来讲解，但是依照这个方法去修的呢，很少不多，大多数呢都是提倡持名念佛。我们现在用的这个方法叫持名念佛，那么持名念佛也是出在第十六观，这个方法是最方便的，大家都能修了。所以观想啊，的的确确相当的难度。那么十二观都是观想啊，第十三观呢杂想，观佛想啊，观这个丈六八尺佛的应化身啊，观这个佛像。那么观佛像啊，你要彩画的或者雕塑的，能够把佛的32相80种好这个应化身呢把它雕出来。我在上山前两天呢，在布里斯本澳洲建宗协会，那么有两个小姐呢，她带了西方三圣，他们自己画的，他们自己画的，那么去问我这个，他们来也是很客气了啊，说要我跟他指教指教啊，实在我对这个画画也是外行，那么我是跟他讲，如果要画佛像啊，一定要根据这个《大藏经》里面有一部经叫《照相度量经》，那么它有它的尺寸规格，比如说佛的头部啦，佛的脸像啦，佛的鼻子啦，耳朵啦，眼睛啦，眉毛啦，它有一个标准一个规格，这个手要过七啦，我是建议他呢要看这部经，这样画的佛像呢才能合乎佛经上讲的标准。所以往往有很多人画佛像呢，他没有依照这个照相度量经，那么往往画的佛像都变成人像了。这个话呢讲到这里呢，又想到这个陈永信大德啊，他这位菩萨呢，他也是很多状况啊。记得在社团成立那一年，六年前，他请人家呢画一尊阿弥陀佛像，花了4万块台币，听说花了半年，花了4万块。然后这个佛像画好了呢，那一年呢，那么因为他要捐那个房子给老和尚，老和尚回去呢开一个会，成立社团的会员大会，他就把那个像拿给我，说这个呢赶快拿给老和尚看，看这个庄严不庄严。那么我就把他请人家画的那尊佛像就拿给老和尚看，我说师父，这个成吉思啊花了4万块台币呢，请人家画这尊阿弥陀佛像，你看看这个像呢，是不是很庄严啊？那老和尚呢，他的回答呢，他说这个是人像，不是佛像啊，是人像。当时呢，
老和尚说这个佛像啊有点像中达法师啊。后来我就把老和尚这个话呢去给陈居士讲了，我说老和尚说你画这个佛像呢是像人像，有点像法师。后来呢陈居士呢他也就给他泼了一个冷水啦，原本他以为呢花了40000块台币啊请人家画了这尊阿弥陀佛像啊，老和尚会给他赞叹一番啊，结果呢老和尚给他想这个是人像不是佛像，给他泼了个冷水，又像中达法师。那么后来他自己安慰的说啊像中达法师也不错啦。所以现在我们看到有很多人画这个佛像，这个也是一个修行的法门。所以那天那两个小姐来找我，我就跟她讲：观，你可以修观相念佛，你画佛像啊，雕刻佛像啊，要利用啊这个工作修念佛法。我也建议她呢到大陆啊敦煌去看啊，去看古代啊那个雕塑的啊石刻的啊雕在墙壁的，去看看。你要画佛像嘛，你一定要去参考。还有日本他们造的佛像呢也蛮正规的。日本这个佛像呢都是根据中国在隋唐时代传过去的，所以日本现在的佛像很多还都保留隋唐那个时代的那种规格啊，佛像还保存那个规格。所以我建议他到敦煌去看看啊，建议呢他到山西大同啊去干这个银刚石窟啊。这个银刚石窟我还没有去看过，去看过敦煌。你到敦煌去看呢，真的也是会叹为观止啊！它那个一窟一窟，一个洞一个洞。古代呢没有科技，那么能够把佛经、经文、佛像都雕在石头上，还有那个佛像呢很高的，3层楼高的。古人呢、造像很多都是有修行正果的高僧他们去雕的。有的呢起码他也证得三果罗汉。所以我们看到古代的佛像看得不但传神。那个佛像呢你雕得好，这个像你去看你心能够定下来，心能够平静，能够清凉，能开智慧。所以这个佛像雕得好，那个像就是在说法，他就是在讲经说法。所以这个造像也无量功德，所以在大藏经也有一部经叫造像功德经。在地藏经里面呢佛特别也给我们讲了造像啊能够灭住，所以造这个佛像无量功德。造像的功德呢就是给众生啊种这个善根种子，所谓一粒耳根永为道种，耳根听到佛号要成为道种，见到佛像一粒眼根也是同样永为道种。他落一个印象，落一个佛的印象，佛的种子。
所以这个照相我们要特别讲求，不要呢花了很多钱照出来呢，像老和尚讲不是佛像啊，变成人像。那么有一些艺术家呢，他们画佛像也好啦，雕刻佛像也好，他们都凭自己的想法来画佛像雕佛像。比如说这个佛像呢，这个手长过膝，一般艺术家呢，他没有念过佛经的，他不懂这个道理，他就想一想，他看着我们现在的人呢，哪有一个人手那么长的，哪有一个人的耳朵那么长的，他认为呢，佛也是人啊，他那个像应该是跟人一样，于是乎他就把它画成一般人的像，就像老和尚讲的，是人像不是佛像。那么佛的这个应化在我们人间这个32相80种，的的确确有这个相，这个也是一点不假。这个是一点不假。我们不要看佛了，比如说有人说佛的耳朵怎么那么长啊？实在讲，我们人呢有耳朵很短的，有耳朵很长的也有啊。那么从这个现象呢，你去推论呢，那佛的32相有那么长，这也不奇怪，因为他修的福报啊大。所以不可以根据我们一般人世间呢艺术家那种看法去雕塑佛像。所以我请佛像啊，我比较喜欢请古代的。现代人画的呢，怎么画呢都不能跟古人相比。还有佛像啊，我们请的越古代的越好。因为古代呢这个佛像啊有很多都是正果的高僧大德他们雕刻他们画的。还有像我们在传记里面看到，有时候呢佛菩萨他就现身啊给画佛像的看，所以那个画出来的像跟一般人一般人的艺术家画的不一样。所以这个佛像我们可以找古代的。那么现代的人如果他能够去参考古代的，他们做呢也会比较接近，也会比较接近。所以最近呢在台北呢有一个居士，他在开古董店，在卖那个古佛像。那最近也学了佛了，那常常来道场了，问我看我要哪一尊佛像啊，他都可以送。那么他送了好几尊了，送了大概4-5尊了。第一尊呢，他说是一尊释迦牟尼佛，那个都是玉的，玉的佛像。释迦牟尼佛，大概有这么高啊，这么高。那旁边呢，阿兰跟迦叶，那下面有护法神啊，用手去顶住，大概这么高。这尊释迦牟尼佛像呢，他是怎么送给我们的呢？那尊佛像在那边卖啊，卖很久没卖出去。然后有一天晚上呢，他就做了一个梦啊，梦到呢这个佛呢来给他讲，他说我不要在这个地方我要出去了我希望去住在道场不要住在这个店里面了，放在那个玻璃柜这个当货物在卖。后来呢他醒过来了第二天呢刚好呢我们以前华藏图书馆有一个老同修去他的店上班做店员，他就给这个同修讲，
他我昨天做了一个梦，说梦到呢，我们现在摆在这个外面呢，这尊佛像，他说不要住在这个地方了，他要出去了，他要去住在道场。结果呢，我们这个老同学说，那好，他说那好啊，那你就送给悟道法师啊，他们在信义路啊很近啊，他们协会在那个地方，所以就把他介绍过来了，叫我去看啊，看我满不满意。那么听说呢，这尊佛像是宋朝时代，宋代啊是玉的啊，很重，很重，虽然不是很大，但很重。那么送了那尊呢送到道场呢，我们现在呢先供在三楼的办公室里面。然后呢我们就去拿我们现代人刻的佛像来放在旁边呢，跟他比较比较。我们大家呢就感觉出来了，真的不一样。古代的像啊真的不一样。那种神韵不一样。所以你看佛像啊，你要仔细去看啊，半观佛身啊，佛身你要去看。你要多看看啊，你多比较比较。对古董呢我是外行啦，但是呢我们大家呢都是凭一个直觉感，直觉感。后来呢他又送了明代的观音像，还有一尊阿弥陀佛像啊，921大地震呢他放在那个椅子上掉下来，掉下来呢头部断了，他要把它粘好，他问我要不要，我说没关系，佛像呢经上讲啊，破损了旧的佛像要补啊，修补，那个修补好就可以啊。哦，那尊像大概有这个桌子这么高啊，这么高。另外呢送准提像，大概送了四五尊那种古代的那个玉的佛像，观音像、阿弥陀佛像、准提像，送四五尊。那么他还问了要不要啊，他仓库还很多啊。我说目前呢等有地方再请你送过来啊，现在呢地方比较小，没有地方供养。所以我们看这个古代的佛像仔细去看去观察你才能感受到呢古人雕刻佛像他这个水平高。而且呢都是修行人雕的，那个就不一样了。你感觉上就不一样。那么观佛身，观佛的身相，如果讲到观相念佛，现在呢彩画的呢，我记得韩馆长刚往生那一年97年，楼上有叫我去印一张彩画，他旁边还加个对联，当时呢印了10000张，当时呢印了10000张出来结缘纪念韩馆长。那么这个10000张印出来呢也都流通完，后来我再印了一批印了10000张。那么这一张画呢听说是以前灵岩山在苏州灵岩山呢印光祖师道场流通的这个佛像。那么现在悟泉法师的房间呢也供了一尊这个彩画的这个佛像。那么另外我们图书馆呢流通量最大的就是这个陶瓷的这尊佛像这个放大陶瓷放大。现在我们念佛堂都有供这尊佛像。
那么这尊陶瓷的它高度不高，就这么大概这么高，大概一尺多一两尺不高。现在还供在图书馆。那么这尊像呢是陆建刚老居士，他从大陆带过来的。陆建刚老居士呢以前也是军人，也是当将官的。那么他这尊像带过来呢，他是整个木头啊，大概呢他那个盒子呢这么长啊，有这么长啊，这么厚啊，四方的。然后呢把那颗像的形状呢把它挖一个模型，这样盖起来，那等于呢整块木头呢都不会动，这样印过来啊，所以都没有损坏掉，那是陶瓷的。那后来呢他来图书馆啊，把那个他那个模型啊，那个盒子啊要回去了。原来呢放在我们床铺底下啊，后来呢他说他那个他要回去。这个老居士现在也九十几岁了。佛像还供在图书馆。那么这尊佛像呢啊，当时呢我们请世华印刷厂来照相，然后呢把它印出来。印出来呢啊，大家看得非常喜欢，所以那个时候呢师父就说他就大量印。那么这尊佛像呢眼帘比较下垂，比较属于入定像。这尊佛像我们用持名念佛啊这个方法，那么我们供这尊佛像呢是很理想，持名念佛啊，因为我们持名念佛呢，尤其呢静坐念佛的时候呢，啊，大部分呢我们闭着眼睛啊，就是一直念佛，所以我们持名念佛呢，我觉得供这尊像是适合啊，持名念佛。那么如果我们持名要附带呢加一点观相念佛呢啊，就是韩馆长往生那一年呢印的这一幅彩画的这一幅比较理想啊。那么这一幅画呢就是他这个眼睛有张开啊，眼睛有张开，这个相啊饱满啊，圆满。这是讲观相，我们用这一尊。那么观相念佛，清朝慈云灌顶大师呢，在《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疏钞，他有注解啊，就是我们念佛人呢，有业障发相，就念佛的人呢，有善根发相，有业障发相。那么业障发相呢，第一种是昏沉盖，就是你念佛的时候昏沉盖很重，常常打瞌睡，念佛也好念经也好，一坐下来呢就要打瞌睡了。那么灌顶大师呢在这个注解里面呢，他劝这个昏沉盖重的人呢要观一尊啊庄严的佛像，来破除昏沉盖。那么怎么观呢啊，就是你要请一尊庄严的佛像，然后呢你就对着佛像看啊，睁开眼睛看，把这个庄严的佛像呢印在脑海啊，你看了眼睛累的闭起来，眼睛闭起来呢庄严佛像还在面前，那么眼睛休息好了再看。他说呢观这个庄严的佛像，这样观啊，能破昏沉盖。所以昏沉盖重的人
要根据灌顶大师这个方法来修啊。啊，我是建议采用这个彩画的佛像啊，因为彩画的佛像呢，他眼睛是睁开的，眼睛睁开的啊，因为你昏沉的眼睛就是要闭起来啊，张不开啊，所以呢，观这尊佛像呢，对我们后昏沉有帮助。另外呢，在观无量寿佛经呢，这个第十三观呢、啊，观相念佛，那么我们用这个彩画的佛像来观呢，也是非常好，因为观相念佛呢，它也是念佛的一种，所以观无量寿佛经。这个第三观呢、啊，佛给我们讲，无量寿佛，他的夙愿，他发的愿，我们没有办法观想极乐世界的报身佛啊，这个我们凡夫呢，心粗，观不起来。但是呢，观这个佛像呢，大家都做得到。佛在这个第十三观给我们讲，但想佛像得无量福啊！你去观想，你去想这个佛的相好，你就得无量的福报。这个原理呢，也是我们本经的一句话：一切法从心想生。你心想什么呢？它就变什么。那么佛的相呢？它是修无量功德成就的。修无量功德成就呢？我们现在呢？你不断的去观想这个佛像，不知不觉呢，我们的心呢、啊，跟佛的心就相应了。慢慢呢，我们凡夫心呢？就变成佛心，慢慢呢，把我们凡夫的相啊变成佛的相，这个叫熏习。这个在《楞严经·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讲，这个叫香光庄严啊，如染香人。我们这个衣服呢没有香味，你把它放在这个檀香柜。放个三个月半年拿出来呢，味道就很香了，熏习的。那么我们凡夫呢，你常常啊在忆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把佛的果地上的功德呢整个变成自己的功德。这种修行方法叫做果地教，一般佛法修学呢叫因地教，因地就从修因到正果，你慢慢修，慢慢修，慢慢去正，修到圆满正果，这个叫因地教。那么净土宗跟密宗呢叫果地教。从果呢去修因，从凡夫的因地心呢直接契合佛果地觉，那这个就殊胜了。这个道理也是很深。过去黄念祖老居士呢，我也曾经听他讲一个比喻，讲这个净土的修学，这个净土的修学。他做一个比喻，他比喻呢，我们一般的这个修学呢，都是修因正果。他用什么比喻呢？用馒头来做比喻。他说我们要吃一个馒头，这个馒头是一个果报，
那么这个馒头怎么来的呢？那么你要去找它的因呢，那就要从种麦开始了。你去除草，去种地，然后种这个麦，种了还要施肥，还要加水照顾。那么经过一段时间呢，成熟之后呢，那么把它割下来，然后把它磨成面粉，然后呢，面粉呢，现在呢，我们再来做，像我们现在厨房啊，悟前法师现在他做的这个面条做得不错那一天呢，大家呢都吃了那么你要再去揉然后把它做好做好之后呢，然后放在蒸笼蒸蒸好之后呢，才有个馒头可以吃。如果你要吃一个馒头呢，你要从因地这样开始，那这个手续非常多了，手续非常多。那真的从我们凡夫修行到成佛呢，要三大阿僧祇劫无量劫，那的确是这样没错。像我们吃一个馒头一样，你这个馒头呢，那你要经过这些手续啊，不然你馒头从哪里来啊？这个时候比喻呢，从修因正果，修因正果必定是这个程序，这个叫因地教。那果地教是什么呢？果地教呢，就是人家已经做好了比如说我们吃一个馒头呢，那有人在卖啊。你花个钱呢去给他买五块十块钱呢，他都蒸好好的，你去买，买了你就可以吃了你只要花这一点代价呢，你就可以吃到馒头。不然呢，你自己要去要去除草种地这个整个手续那真的是太费时间了。那你就去吃就好了，就吃这个馒头黄念祖老居士讲，那你就吃这个馒头，你就负责吃这个就比喻呢，我们就你就负责念佛就能够把这个佛的整个果地的这个功德呢，就跟它转变成你自己的功德这个是果地教。所以我们念这句佛号所以在《观无量寿佛经》佛也给我们这个原理讲出来了。众生呢心想佛时呢，那么这个你这个时候的心相就是三十二相八十种好。你念佛的时候想佛的时候呢，你这个时候呢，你那个心相就跟佛一样。那么现在我们的问题呢是间断夹杂再加上怀疑，所以呢功夫不得力，现在我们问题也出在这个地方。我们现在问题出在这个地方，如果我们呢不怀疑不间断不夹杂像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讲的多摄六根净念相继不假方便，自得心开。忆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这个净念就是不怀疑、不夹杂，相继就是不间断。如果我们这四个字做到了，那就功夫得力，就成就了。我们现在呢，就是有怀疑。有夹杂，有间断。那么什么东西怀疑夹杂呢？无归就是我们的业障。如何来转业障？这部经就是给我们帮助，十善业道经。
有帮助的。这是我们跟大家讲鲁观佛身啊，虽然只有四个字呢，但是呢我们你要深入去探讨啊，这个佛经呢实在讲每一个字每一句它都含摄无量意啊，你给它伸展出来呢它非常的深广。所以这句话呢啊有含摄这个观想念头、观相念。那么我们观这个佛像，你常常看呢，在观经讲，你会得无量的福报。所以我们啊，这个佛堂啊，如果这个庄严的佛像，我也常常想啊，自己将来有因缘呢，盖个佛堂，佛像啊，到处。你走到哪里都看到佛像，这个佛像啊，现在呢，如果再把它放大，再用投射灯来投射啊，我们看着这个佛像就会更清楚、更明显。这是我们持名念佛之外呢，也可以加一点观相念。那么佛身。他这么庄严是怎么来的呢？从百千亿福德所生。这个百千亿是形容，形容的非常非常多。福德相好是福德，所以经上佛给我们讲，菩萨成佛呢，还要用一百劫的时间专门修相好，也就是专门修福、修相好。相好非常重要，这个相好能够摄受众生，众生看了他才生欢喜心。如果佛呢现一个很丑陋的相，众生看了他就讨厌，这样啊度不了众生。所以佛成佛呢，他一定实现了这个，在我们这个人间呢是32相80种好。这是佛呢累劫修积福德所生，诸相庄严，这个相好庄严都是福德生。应化身32相80种好，如果在大经上那就不止32相了。这个32相80种好在我们人间视线人间的这个最好的相就是32相80种好。那么在大经上讲佛的报身呢，这个佛有无量相，相有无量好，佛的相好无量无边，不是只有32相80种，实际上报身佛呢相好无量无边。那么这个相好无量无边呢，你要观报身佛呢，就是观无量寿佛经，那个观想观报身佛，像我们念这个赞佛记，这个赞佛记呢，你看了阿弥陀佛身金色，相好光明无等伦，白毫婉转五须弥，他两根白毫呢毫毛呢卷起来呢就像
须弥山那么大。须弥山我们没有看到，我们讲不要讲这个须弥山，就讲我们地球上的这个喜马拉雅山就不得了了，这个我们就想象不到。所以他那个境界非常深广，那个就是叫报身佛。报身佛呢，这个无量相好，这个诸相庄严。那么佛的光明显耀啊，佛光啊，这个佛光呢，它有常光跟放光啊。常光呢，就是平常啊这个圆光，我们看到有画佛像的阿弥陀佛像的这个前身呢，有一个圆圈呢啊，那个前身的放光，那一般呢就是后面呢头部后面一个圆圈。那么佛的像呢，它是全身都放光，从头顶到脚底，它这个光啊，根据观经讲啊，它从哪一个部位放出来的光呢，就是利益哪一道的众生。这个我们详细可以去探讨观经。我们如果接触到佛光啊，实在讲啊，我们业障就消了，业障就消了。那么我们大家现在每一天都读无量寿经，读无量寿经呢，我想大家多多少少都会有感受到佛光。多少啊，不一定每一次你都感受得很明显，有时候会比较感觉上比较明显一点，有时候是完全没有感觉啊。这个都是根据我们当时诵经的时候啊，我们那个时候的心境啊，你心境呢比较静一点，比较定，那感受佛光就比较明显。我们心境呢比较杂乱呢，或者有事情呢，那你佛光就感受不到。那么虽然感受不到呢，佛光还是在铸造，只是我们本身有障碍呢，没有明显的感觉。所以佛光铸造啊，这个是一定的，但是每一个人接收的明显或者不明显，接收到的很大的利益或很小的利益啊，这个个人不一样啊，这个跟个人呢自诚恭敬心呐 啊这个有关系。但是我们要接受佛光铸造。你念佛的时候，就是佛的光明给你照耀。如果我们没有念佛呢，烦恼妄想一大堆，贪嗔痴慢一直起来了，佛光是有在铸造，但是我们自己产生一个障碍。所以我们希望啊，得到佛光铸造呢，就是不断的念佛，念佛的时候就是佛光铸造的时候。那么此地讲光明显耀，佛的光明是最圆满的啊。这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呢，在这个大会当中，他是佛示现了佛身啊，佛身呢，在这个法会呢，当然佛的身相光明非常明显，照耀大众，所以蔽诸大众，这个蔽就是遮蔽的，就是盖覆住的意思。佛的光明是最圆满的，佛光显耀。
那么在会的大众呢，菩萨罗汉天龙八部都有光，像我们人呢也是有光，我们人呢每个人也都会放光，但是呢每个人放的光不太一样，有的人光呢比较亮，那么有的人光比较没有那么亮，有的人的光呢就很暗淡，比如说运气不好的时候啦，在走衰运的时候啦，你看这个人的气色啦，没什么光彩。如果这个人呢走好运，那么精神好，这个容光焕发，那散发出来啊，这个光彩就特别不一样。本人呢也有光。那么在整个法会当中，所有的光明呢，在佛光照耀之下，都显不出来啊。就好像我们晚上啊，这个灯光啊，我们在这个室内，我们感觉非常亮。佛光就好比太阳光，太阳光一出来呢，我们这个路灯的灯光啊，虽然打开呢，好像看不见啊，没有感觉了。所以在这个大会的大众啊，他们身相的光啊，都被这个佛光啊盖住了，显不出来了啊，所以叫做蔽诸大众。这个蔽呢就是遮蔽啊，遮蔽这个意思呢是说他们这些光啊就看不见了。只有看到佛的光明，就好像白天呢，我们路灯呢，好像见不到啊。路灯虽然开的，好像见不到路灯的光。为什么见不到呢？被这个太阳光遮蔽了。那么这一段呢，是观佛身啊，这个佛呢？叫着龙王啊，叫他呢观看佛的身相。佛这个相好庄严啊，他是从百千亿福德所生啊，每一个相都有他的因果啊。一般我们都是讲三十二相。讲三十二相啊，八十种好，我们比较好懂啊，因为在我们人间视线这个比较好懂啊。比如说广长舌相啊，弥陀经讲的广长舌相啊，这个相呢是怎么得来的呢？啊，是佛生生世世不打妄，所以成佛呢，他就得这个相。那么其他每一个相啊，都有他的修因，他修什么因，他会得这个好相，都有因果，所以这个就很多了。所以说百千亿福德所生，这一节时间到了，我们就先报告到这一段，下面的经文啊，下一节再继续跟大家报告。好，我们下课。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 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